追踪追起来，订阅订。真的、哦，我试试看。金元家庭有够久了，上课都要迟到。Ruin Doris。好啊。好，好想去。耍上课。发烧，脸那么红，还不是你们害的。我害的。走啦。哎，我吃不下了，这个你吃。好啊。家成做便当给金云吃哎。哦，好羡慕哦，我也想要家成做便当给我吃。哎，家成，我先回一下讯息，喂我吃一口。太贪心了啦！真的也没办法、欸。哎、欸，等下去网咖要不要？好啊。喂，妈，我在回家的路上了。喂，喂，阿姨，今天便当很好吃哎、欸，明天的便当也麻烦你了。好，谢谢阿姨，谢谢。哇，你真好意思。哎呦，兄弟嘛，对不对？走。你怎么了？我们打球的时候脚拐到啊。跟谁打？孔乔跟陈文翔啊。那你怎么一碰就倒？是他们两个防守我一个，好不好？哦，不用了，放下来。受伤的人就乖乖闭嘴啦。看不出来你那么重，别啰嗦。你怎么了？昨天金云找我们打球啊，然后盖我摔下来，就这样。笑什么笑？没事没事没事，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金云，你真是。跟他们一样好。嗯。我不会接吻，你可以教我怎么接吻吗？走开呀、啊！